I don't have anything big planned, just a giant blowout party with all the Barbies and planned choreography and a bespoke song. You should stop by. So cool. And I know what it means if the Nazis have a bomb. 电影《芭比》和《奥本海默》两部风格截然不同的作品同期上映，意外造成芭比海默联动现象。许多影迷更用两部片制作各种迷因梗图，而芭比官方社群也跟风宣传，开始在芭比海默相关贴文下方留言互动，还分享一张粉色蕈状云梗图。不过却惹恼二战时期曾遭受原子弹轰炸的日本网友。But remember this day. 奥本海默电影讲的是原子弹之父的故事，有网友把芭比的发型合成在爆炸的蕈状云上，却引来芭比官方账号语带俏皮留言，这位肯尼是一位造型师。另一张梗图中，奥本海默将芭比扛在肩上，背景则 P 成爆炸画面，官方账号也留言，这将会是个难忘的夏天，并附上亲嘴与爱心笑脸。芭比官方公然在伤口上撒盐，让日本网友气炸痛批，怎么可以拿原子弹爆炸开玩笑？如果有人用911做梗图，你们会怎样？也有日本网友抛出一张911事件时美国双子星大楼遭受攻击的合成照，写下这就是你们现在正在做的事。芭比海默效应在日本被延上，意识到出包的芭比美国官方账号也紧急删文，华纳兄弟日本分公司也发出声明，表示芭比海默并不是官方发起的活动，同时也会向转发梗图的美国华纳抗议，请求美国总部采取适当的行动。对于这一连串考虑不周的行为，向深感不快的各位表达歉意。